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迷你世界怎么去侏罗纪的视频。迷你世界是不存在侏罗纪的，但是在地心世界一样有龙的存在。首先，我们先开始游戏，创建新世界，创造模式，开始游戏。进去之后，我们先打开背包，在方块栏中找到地心门框和地心传送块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地心门框摆一个长四高五的外框。然后在门框中填充六块地心传送门框，就能做成地心门了。好，这样就做完了。然后这样再站到门框上去，里面就可以看到新加的任务，其中有一个就是侦察黑龙巢穴。这样的话，在附近找一下就可以找到龙了。